今天我们一成以女神的姿态降临在我们的记者会当中。今天，来有需要眼神的手可以举一下哦，中间，然后好，中间左边，好美哦，很像那个花园里头的精灵，有没有？然后右边，右边，右边下方。好，那块中间，左外野。好，左外野是左外野的二垒安打吗？好，来 ，OK。最近工作很忙，都在忙些什么呢？其实还好啦，比较多，对，前阵子去参加了一个去喜马拉雅，横断山系的一个活动，那非常实在的跟大自然接触了好一会儿，然后，要不要接个电话？哦，然后。也看了蛮多部电影的，最近在跑金马影展，才看了20多部。公公婆婆有特别帮你怎么庆生吗？或是平常都怎么跟公公婆婆相处？吃的更营养一些，然后带狗狗跑得更远一些，这两者都可以让我身强体壮。因为大家都封你为国民好媳妇啊，那你觉得好媳妇要怎么当会比较好一点？比如说多花点时间陪陪公婆呢，还是怎么样？会下厨给他们吃吗？还是有什么样行动的方式来表示吗？对我来说，所谓的好，真的每个人心中那一把尺不一样，所以我觉得应该是。他应该是要让你自己舒服，让别人也舒服的一个折中点，而不是只让别人高兴，自己很不开心，或者是自己觉得很开心，别人觉得你做的都不是他们需要的。对，